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黑葉小駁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大駁骨。性味功能：味辛、微苦，性平，活血止痛，接骨續傷，止血。閩月石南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。小葉青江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，中藥名豬子，性味功能甘、苦、澀，性平，澀腸止瀉，生津止渴。香港大唇蘭，香港安蘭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植物。金毛狗，瓊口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，三枚羽列，中藥名九脊。性味功能甘、苦、溫，補肝腎，強腰膝，驅風濕。紅杜鵑，影山紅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植物，中藥名杜鵑，性味功能花、甘、酸、平，和血、調經，驅風濕，解瘡毒，止咳。根酸、甘、溫，和血止血，消腫止痛。葉酸、平，清熱解毒，止血，化痰止咳。果甘、辛、溫，活血止痛。軟甲紅豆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其數一回乳狀複葉護生，小葉對。無葉杜鵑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。光葉紫玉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，二裂葉序。沙壩冬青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。薄葉猴耳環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二回乳狀複葉護生，小葉對。廣東紫薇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。香港杜鵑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。小花八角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植物，中藥名樹救主，性味功能辛，性溫，有毒，
行氣止痛，散瘀消腫。黃蓹潤楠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有特徵的葉輩，中藥名：香檸樹，性味功能：甘、微苦、涼。散瘀、止痛、消炎。